关掉。哎呀，哇，喷烟了，下面。哎呀，我的手好像在抖哎，肌肉用力。哇哦！中华天有人叫我。也如同中了魔法一般，他未料到自己竟化为一只神鸟，可任意穿行于天地之间。自此以后，神剑所在之处，天地融合，亦可连通奇妙幻境，千变万化。让我们追随少年，一同探索这无限可能的世界。少年羽幻化为神鸟，开启未知的玄妙之旅。在这里，万物首尾颠倒，虚空变幻莫测。
穿行于光影之间。哇，那个还在蹦极，那个跳楼机。哇！撕掉哦！今天的衣服都湿了。在这里，天地万物周而复始。
里，碧波之上，轻舞飞扬。在这里，无限梦想终将实现。我还慢慢靠近哦，帅耶，倒下来哦。亲爱的游客朋友们，欢迎来到上海欢乐谷，观赏大型多媒体水幕烟花。
夜空倒计时，开始。 10、9、 8、 7、 6、 5、4、3、2、1。哇！炸裂！
本场也出到此结束。爽爽诶！路面湿滑，嗨，阿威。注意安全，请根据工作人员的指引有序。